这世界最大的骗局都是针对穷人设计的。为什么穷人一直穷，而富人一直富？从2000多年前的百家争鸣，到汉武帝的独尊儒术，再到今天的资本骗局，似乎他们一脉传承，而普通人还蒙在鼓里。对于今天的资本来说，你以为他们谋划的都是最先进的科技，那你就大错特错了。他们每天设计的都是穷人。为什么各国都把每年的出生人口数据看得无比重要呢？因为他们的利益来源就是底层人民的无知和错误的观念。资本制定规则，创造概念，让穷人互相内卷、互相制约，最终将他们锁死。今天呢，我一个视频就来给你说清楚。首先，我们现在的饮食结构其实就是被人有意设计的，听起来很有可能让你毛骨悚然，但却无比真实。以麦当劳汉堡为例，美国麦当劳汉堡的分量要比在中国大的很多，但是绝不是好事。为什么？在资本的眼里，让餐饮业越发达，医疗行业它就能更繁荣起来。如果你要不信，继续往下听。早在10年前，美国总统尼克松就制定策略，得粮食者得天下。全球的4大粮商控制着世界上80%的粮食企业，而4大粮商，美国它独占3家。尼克松默许美国4大粮商吞并小户，实行规模发展。那如此大的粮食产量，就算再怎么出口也都消化不了，尤其是玉米，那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啊，资本就把目光落在美国的人民身上，先是请明星代言、拍广告，把吃快餐打造成一种时尚的生活方式，从观念上就给美国人洗脑，再让他们大量的消耗汉堡、薯条、饮料这些快餐。薯条就是玉米油炸出来的，然后再往面包、番茄酱和饮料里加入大量的玉米糖浆，并且加大快餐的分量，巨无霸全家桶，从感官上刺激人吃下超长的分量。因为原料便宜，快餐的价格上还碾压蔬菜水果这些需要高人工成本的食物，能买2个汉堡的钱只能购买1款蔬菜，先洗脑再控价，这样就让普通的人没得选择。但是资本在做这件事之前早就有一份数据报告，玉米糖浆有个致命的缺点，当摄入的果糖超过肝脏处理能力时，就会被转化成脂肪。美国的肥胖率从1962年的13%涨到了如今的42.4%。资本想要的就是穷人越穷越胖，越胖就越不健康，越不健康就越穷，越穷就越没得选择，最后让医院来挣大量的钱。而后来才得知，美国的前食品加工主席曾爆料，含有添加剂的食品公司巨头的背后最大股东就是医疗产业。资本为了利益，他根本不在乎穷人的死活。现在在美国，每年因为肥胖走掉的人数是与日俱增。你以为这样就是全部了呢？我告诉你，这只是冰山一角而已。在美国玩的套路，在中国也同样被上演同样的套路。资本想让底层人钱花在哪里，就先找各种明星代言，然后再拍各种凸显时尚生活方式的广告，在社交媒体上大肆宣传，让底层人跟风。跟风这一块啊，是印在我们骨子里的强项，所以杠杆原理在我们的身边是最有效的。比如说秋天的第一杯奶茶，爱他就给他买根阿根达斯，可乐配炸鸡，甚至还包括不让孩子输在起跑线上，女人要对自己好一点。再往大了说，学区房、公摊面积等等等等，这都是被人设计出来的概念。然后呢，底层人觉得这是理所应当。简单的来说，就这个饮食结构，原本中年人得的糖尿病、高血压、心脏病，在近几十年都逐渐的低龄化。想过为什么吗？是人类发生进化了吗？不是，是资本给底层人设计的。你认为我以上说的这些都是全部了吗？还是冰山一角？如果你想要了解的更多，可以看这本书《资本运作》。这本书会教会你如何看懂资本运作离我们最近的30种模式。无论是企业想融资，年轻人想丰富思维，这本书都是非常适合的。因为现代社会如果不懂资本盈利模式和运营融资的手段和思路，还是老老实实靠勤奋来做事，基本是不行的。并且这本书还讲述了数千的个体老板通过资本运作逆袭翻身的宝贵经历，我就放在购物车里了。我们可以再举个例子，丰收成灾、谷贱伤农的社会现象，就是反映了农民濒临绝境的悲惨生活。所以说，即便是丰收年，但粮食的价格呢却比往年更低，增产它不增收。其实这些规则呢，都是统治阶级用饥饿来使民众不断的劳动创收价值，以维持统治。底层人民只有说始终处于半饥饿的状态，才会心甘情愿的努力工作。这就好比鸬鹚脖子被卡环卡住，无法吞噬大鱼，否则一旦吃饱了，它就不捉鱼了。在《资治通鉴》中描述的1300多年历史中，人吃人的字样一共出现了30多次，而这种书能在中国出版，可见推测真实的次数应该是100倍以上。这就可见整个封建社会老百姓他始终处于半饥饿的状态，吃不饱的日子非常的多。但随着时代的发展和进步，人变聪明了，曾经古代的那种男尊女卑、官民君臣的等级制度，厚葬久丧的守孝制度，信命洗脑的这些儒家文化，底层人不认了，觉醒了。
然后统治者呢只能换一种新的套路来继续统治，比如说我们刚才举的例子，创造概念、营销概念、饮食结构等等再来维持这长久以来的贫富差距。这也解释得了人吃饱了穿暖了，收入也提高了，但为什么很多大多数的人依然还是贫穷的？其实他们又掉进了另外的一个陷阱，就是中产和消费主义。在马克思的《资本论》中呢，从来都没有提过中产这个词。所谓的中产，纯粹就是一个为了鼓励消费而强行制造出来的概念。在这个概念中呢，消费了什么就代表着阶级属性。比如说钻石恒久远，一颗永流传。你结婚的时候资本告诉你有钻石才算是真爱。租房子的时候呢，资本说了，买了房子才是家。他们在不断的篡改和更新底层人心中的幸福的定义，这就是消费主义的陷阱。它悄悄地把人的欲望跟商品消费画上等号，让人感觉所有的烦恼都是来自于无力透支的消费。为了换到更好的消费和商品，这样人才会产生动力，无限的努力工作和加班。然而真相是，这个世界大多数即便是年入百万，还是感觉自己有很多东西是买不起的。他们以为已经远离底层，实际上并没有。所谓的中产就是被收割的猎物。在这样一个被设计好的游戏规则之下，底层人的人会逐渐的变成工具，他们的一切的价值和需求呢，都被系统精算的一清二楚。资本要把大部分人的生活水平卡在一个刚好能够生存的位置。只要差一点，比如说你一段时间不上班，就会面临崩溃的状态，这才是真相。我们所向往的每天吃的东西都是被人设计的全套，让你无论有了多少钱都感觉自己是很穷的，说不定最后都消费在医疗里了。而对于医疗的内幕那就太多了，有机会呢再和大家聊吧，今天就到这里。